小兔子，听说你没住处了，没地方住了。欧阳宇川，又是你。<笑>你下来。欧阳。欧阳，我承认一开始对欧阳宇川抱有成见，初见时的他浮夸傲慢，但是随着相处的深入，我发现他是一个单纯善良的人。走。 互相理解，互相欣赏，发现彼此的优点，包容彼此的缺点，这一切都因为爱。从来没有想过。 被设定好的恋爱，竟然如此甜美。小兔子，就接受这种设定吧。也没有，就是你的真心感动到我了。哼，小兔子竟然在夸我。你变了。 说，时间要是停留在这儿，那该有多好啊！欧阳宇川。 再看你笑一次，再见了，欧阳宇川。再见。